山毒水泡须出没，正直相无人法。大挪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黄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铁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不坠福，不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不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多。即灭性中水影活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清周德，六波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定五根得五力。为证乃知乃可测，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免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冒退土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壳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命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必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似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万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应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贪馋。自从认得桃溪路，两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复然若，沉饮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其安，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
相不失，真天福。犹如仰见舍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圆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尽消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夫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饰持，如来宝藏清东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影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譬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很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，认贼将为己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湖边，三圣五境皆醒悟。雪山肥密更复杂，轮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遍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萨摩灭却单其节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得不得。不可得中，自莫得。莫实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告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妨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驳斥朝夕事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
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圣远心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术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甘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见对。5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经云经论，分别名相古之修。入海算沙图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意？从来乘凳绝虚行。多年狂作工程客，总训邪所知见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摇癌，空拳指上真实解，直指惟愿往施功。根净法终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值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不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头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天杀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不殿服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
大物不居于小节，莫将管见谤苍苍。未了无惊谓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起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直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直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慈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筑尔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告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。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美香，赵长明，姓氏洪诗婷，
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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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夜晚，谢谢。谢谢美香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经理晚安。徐讲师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洪坛主晚安，洪领任晚安。前贤们晚安，感恩，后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杨前贤晚安。